现在时间是11:31。好，目前有些朋友已经进来了。那这个就是这个就是今天要介绍的东西哦。事实上我已经写了开箱文了，这个，所以有兴趣的人可以先来这里看一下。我昨天有写了一个开箱文。那这个东西它的大小啊，这东西的大小就大概这么大。那比较特殊的是，以前我是用这个我是让我也觉得它很好用啊，但是它的夹的方式呢是，我手机，它夹的方式是这样子夹，是这样子夹。那因为我们 Android 手机在这个地方，这个有返回键，然后它夹着也会夹到玻璃，所以呢，虽然它很好用，但是它不是相对来讲不是那么稳固。如果你接上脚架，你还是要使用上还是要小心，否则甩它可能会掉。但是这个东西我已经用蛮久了。那这个就是上一档介绍过 PC 的脚架。好，那这一次呢，这个东西啊，它大小就这么大。就这么大，然后一片这样子。然后我觉得它比较特殊的设计是，它用转的，转过来，就变成这样子，那我们在夹手机的时候啊，以前夹手机，我们之前用的那种是用拉的，有弹性的，拉起来有弹性。可是有弹性的东西就是，它如果没有固定住，你就可能会甩出去。它夹起来就是这样夹，夹住之后，那夹的方式呢是后面这里，要压着，这样看这边，后面这个地方啊，这个地方压住之后锁紧就可以，锁紧之后。我们的脚架，用 PC， 下面有个孔，把它锁上去。夹子你也有，赞哦。来，夹上去之后呢，就变这样子。那我们拍摄这样拿，这样子拿就很稳，那也不用怕它会掉。这样，那直拍也是这样子拍，直拍、横拍，那它这个还有一个比较特殊的地方是上面这个地方，它有个热靴座，然后刚好我有一个这个是补光灯，以前是给 GoPro 用的，好像已经停产了。那我本来都是装在 Joby 的脚架上。
然后刚好它有个快拆扣，它有个快拆扣啊，这快拆扣刚好可以卡在这个地方，卡上去之后，哦，就变补光灯。那你把它反过来，就可以变自拍的补光灯，还蛮亮的。那我觉得这个twist grip 它是为什么取这个名字？主要是因为它可以转，然后又可以夹住，所以它取名这叫 twist grip。那配 PC 脚架，我觉得拿起来手感蛮好的。价格有兴趣，目前在那个。在苹果的官网呢是1740，哦1740，那轻观光价格会便宜一些啦，但是因为这是录影播出，所以因为这是直播，价格不方便透露，有兴趣可以在下面加1就可以了。对，那个林小艺说哦，那个夹子的缺点，那夹子的确是方便，但是它缺点就是重心问题啊，你要夹很紧，不小心就掉。然后早上啊，刚刚我在准备要直播的时候，也发生一件事情，就是我的这个手机啊，放这边看，有没有注意到这个地方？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有个点，有没有？我很白痴啊，我把 iPad 拆掉它的那个，就外面的壳，然后整个 iPad 的脚就往那个地方砸下去，所以现在这边就变成一个亮点。那把这个脚架这样切到另外一个，好，放这边，把这脚架。把这个闪灯啊装在这个地方，因为这个地方可以装很多东西啊。你可以装闪灯，那你也可以装那个麦克风。我有个麦克风啊，麦克风也可以装在这个地方，好像装上去。不过这个麦克风不是给他用的。因为这是 TSS 两条的，那应该是要3条才能够给手机用。那我打算再去买那个转接环，转接头。那它有一个那个盖子啊，不用的时候就把它盖回去就可以了。它收也是这样，很简单，就转下来，然后这个地方转开，拉开之后收回去，转紧，这样，就这样，然后就放回来。无法看吗？可以吧？你们看得到吗？廖景祥说他看不到。对啊，昨天本来是说，其实昨天本来是说，今天直播的时候再来登记的，但昨天的人登记还蛮踊跃的。那我早上已经问过代理商，他还有货，所以已经登记的朋友呢，如果昨天登记都已经完成交易的，今天都会寄出。那有些今天登记的，明天也可以寄出，这个没有问题。对啊，我觉得直播蛮有趣的是，虽然我看这个画面，我看不到你们讲什么，所以我必须要旁边再准备一台平板或 iPad 啊，平板或者是 notebook 才可以看得到你们留言是什么东西。所以我现在两边
两边都有，两边都有。我转一下镜头。好，这样看得到。我这边有一个 iPad 啊，就可以看得到你们的留言。其实我以前没有直播过啦，我觉得蛮有意思的，然后而且又比较有互动性。当然直播的内容啊，究竟要讲些什么东西，其实我完全没有想，就是想到什么讲什么。等一下啊，回一下问题哈，因为有人说看不到。然后你们有什么问题也可以在这边留，我看得到的话再回你。那个郭家章同学，价格我待会再告诉你。啊，对，就说热靴做，对，拍小朋友是这个，对啊，我觉得这个部分是，我觉得这个部分是这个手机架的一个优点。然后在使用这样子一个直播工具啊，我比较倾向于是比较轻松啊，就是大家可以互动有聊天，那你们问问题我可以回。那如果有看到的话，卖其他图像一样直播方案试画面多强？你说试画面，林小艺说这样4个画面，其实我觉得这个 OBS 这一套系统啊，它其实不难，然后硬体需求也没有那么高了，老实讲也没有那么高，只是说你怎么样，你的逻辑怎么样去把这些东西架起来，对吧？那我现在4个画面嘛，然后它都有它可以设热键，所以呢，例如说，我按这个键就是前镜头，就是我的 iMac 前面这个 FaceTime 的镜头，然后这个呢就可以切到我这近拍的实距的实物摄影机。哦，对，刚刚有讲到这个东西啊，其实官方有留一张小纸这个小的介绍啊，他有提到就在压这个东西的时候啊。你在锁的时候不要压前面，不要压前面这个地方，你是要压后面，因为它的后面夹的紧之后，它这个卡榫啊，这前面有个卡的地方才会勾得住。你夹紧之后再把它转紧，基本上你夹紧之后再转紧啊，它就基本上就不会掉。哦，廖景祥进来，对啊，可以看嘛哈，廖同学可以看嘛哈。好，那我发现直播跟我现在这样讲跟看这个画面啊，看这个画面，事实上大概落差有大概应该有3秒钟，我觉得，我应该有3秒钟。那我左边这台是那个 Canon 的 G7X， 哦 G7X。然后我发现，我如果不按录影的话，它萤幕会忽然就停掉，对啊。然后，然后刚刚其实很多人在问说，虽然我介绍的是这个啊，可是很多人问这个。哦，因为上一档有清过了，那我刚刚有在问一下代理商，还有，所以有兴趣的人事实上可以这个加这个一起一组，哦，这样一起一组的话，至少运费也省下来了。那个有兴趣就在下面加1，我待会直播结束之后再跟各位联络。那我在想说，每一次用这种方式啊，可能也不见得都是很适合的。但是好玩嘛？那今天礼拜1我是比较忙了，那早上把一些订单的工作处理完，然后刚好有一点时间，我预计
12点前就把它结束掉。那看如果有什么问题可以提出来，我看大家也没什么问题嘛哈，那就想还可以讲什么呢？其实我觉得这个 OBS 啊，它除了可以像直播的之外，它事实上也可以做录影。我们用这个镜头看哈，好，它在画面这个地方，就是我现在讲这个画面啊，它这个地方有个录影的功能，所以你也可以把它当成是一个导播的一个界面，那你可以把画面做切换，那这些都会通通录进去，那待会就会变成一个录音档，这个也很有趣，那有兴趣的人可以自己研究一下 OBS。然后国外这个事实上已经有人介绍过这个产品了，他们拍的蛮好的。但我发现一件事情，就是国外这个版本啊，它的这个 Made in Italy 是印在这个地方，那台湾代理商进来的，台湾代理商进来的是印在另外一个位置，是印在这里。这个地方，那这个地方刚好是转过来的里面这个地方，然后跟它这边的地方是有一点点不一样，可能是不同国家版本有一点小小出入。那对，像很多自拍棒啊，它都会附一个夹具，像我常用的我另外常用的这一组啊，其实我觉得这一组也不错啦，这一组也不错，因为它有一个蓝牙的遥控器，但这蓝牙遥控器我用没几天就坏掉了。那这一组特色在哪里啊？这一组特色是它是一个自拍棒，对不对？然后它这边有脚，所以呢，它可以站起来。然后刚刚那个夹子，其实所有自拍工具送的那个夹具都不好，所以我建议啦，都可以把这个夹具换掉，换成这个。换这个之后，手机把它夹住。就可以这样子，然后这个就不用怕它会掉。不过这个自拍棒本身不是那么靠谱啦，就是它这个地方是很容易松动，可至少它是可以站着。我觉得这支自拍棒的好处是它可以站，所以像有时候去参加一些发表会啊，你看很多人把手机这样插一点，这样子，它就可以站着可以录。这样站着可以录。这支还不错，那这支价格也蛮乱的，这支我是在 PC 买的，好像有700多，也有900多，然后好像也有分1代、2代之类的。这个是今天也有人问过我的东西。然后之前也蛮多人用这个脚架，Joby，但台湾现在好像找不到。那这个我通常拿来接 GoPro。其实我搞不太懂它到底是哪一个是前面？对，林小艺，对啊，这支我觉得很好用啊。那这个功能不一样，因为它的握的舒服度啊，这个比较舒服了。Manfrotto 这支 Pixie 握起来比较舒服，那这个握起来相对没有那么的舒服，可它的优点是它可以伸长。那你伸长之后，上面如果再加个灯，
这样可以补光。所以我觉得这个是这个夹具的一个最大的优点。那我们手机会换嘛？手机会换，然后脚架有可能会换，手机跟脚架都有可能会换，但是这个东西是可以一直用啊，因为基本上它的材质做的还蛮好的。那转下来，转下来，然后收起来。那也可以放口袋啊，放口袋。好，它大概是这样子。那材质的部分，它的重量有70几克，哦，算有点沉啊，但是因为它是铝合金做的，所以很耐用，很耐用。然后转的方式，然后它的夹持的宽度是最窄是5.8公分，最宽是8.2公分，所以一般到 iPhone 6 Plus 大概都没问题。那至于6寸手机，可能你们要量一下，是不是有82以上？如果82以上，可能会比较勉强。对啊，那我不管换手机，或者是你换脚架，那或者换自拍棒，这个东西都可以一直沿用。就像这一颗其实我用很多年。那但是它当然它就有一些缺点，就是夹会夹到玻璃的地方。那这个是直接夹上下，所以呢，它应该可以用很久。那不管你换手机换脚架都可以继续用。Joby， 对啊 ，Joby 我觉得它很好用，但是它有一些缺点，像这一支是它以前最基本款的。那这一组呢，它常常断在这个，它会断哦，这个地方会断掉，整支可以拔开来。还有就是使用久了，它会有点硬的，我现在都已经变形了。现在都已经变形了，然后像这一支也是Joby脚架。但是这一支呢，它底下是有磁吸，它现在台湾好像也不做。那我最近用的是这一支，这个拔掉，因为我现在这个有接，把它拔掉。这一支我觉得很棒，而且还蛮耐用的，这叫金刚脚架，很粗啊。然后它可以。它可以这样抓，然后你可以这样子拍，然后我在这个地方，我加一个这个夹的东西，那这个就是比较烂，这个其实本来是这一支的夹具，那我觉得它太烂了，但是呢，我把它绑在这个地方，Joby 的这个金刚脚架这个地方。那为什么要绑在这里啊？因为我有用那个 USB 3.0转 HDMI 的东西啊，那个截取器，然后就可以把手机放在这里，你就可以这样子看，这样，那这个可以转过来，这样子，你就可以看得到自己。那有些像 GoPro 或者是其实像我们有那个，以我这台来讲 G7X 啊，它有那个 App， 等一下好进去，然后设一下。因为它有 App， 所以你可以及时看到你的 Live View 的状况。WiFi 打开，
等一下哈、哦，他开始找，然后要我打开 App， 那它有一个专属的 App。好了，所以就可以这样子，你录影的时候就可以监看那个画面了。啊，当然了，这有点脱裤子方便，因为这个本来就可以翻转荧幕。我这是试给大家看。好，主要是讲这个脚架 ，Joby 这只脚架也不错，但这只台湾也买不到，这是我之前在 eBay 上面买的，然后它站起来啊，站起来可以这样子站。好，哦，有些朋友都进来了，不过时间差不多了，快12点了，那大家可以去吃饭啊。对，为什么我会选这个时间11点半？因为我发现，我去看那个 Facebook 有一个统计，在11点半到12点这段时间，会上来的人会比较多。那再来就是要到晚上的差不多10点左右，哦，那所以说我就想说因为晚上在家里比较不方便做这个直播的东西，大概是这样子。摄影团队平板大画面的看，对，没错。那个林小艺同学说没错啊，对，外面很多人都用平板大画面监看相机，对啊，其实这些东西这些应用啊，我也是慢慢，因为生活上用得到，慢慢去学。我不是一开始就什么东西都会，对啊，我基本上是我用得到的东西我才会去学，我比较没有那种研究到很深很透彻的那种精神啊。基本上我是以我用得到的东西我才会学，用不到我就不会去学，不然说真的学不完，时间有限，对啊。对啊，这个时间摸鱼比较多，没有了，因为这时间要吃饭，那可能心情上会比较轻松。那我觉得在这个时间来做直播的话，可以互动聊聊天。对啊，我现在两边呢，一台是笔电，一台是 iPad， 然后我也不知道看哪一边。现在我还在试啊，就是说究竟看这个画面啊，看这个画面跟我讲话中间有没有落差？其实落差的3-4秒钟有。那个林小艺，你是说要卖哪一只？你说刚刚那个自拍棒那个、啊？那个我没有，那个我是在 PC Home 上面买的，对啊。但是我知道那个淘宝有啦，那个是这个厂商从淘宝弄进来，但是他有申请 NCC 认证，所以如果用淘宝价格去算，大概是在500-600块。但是因为他有申请 NCC 认证，到台湾他是卖900多块。看直播下饭，对啊，哦，想吃饭可以去吃饭。那今天第一次算比较稍微正式一点点，但是又是聊天的方式做直播。那我也在练习这种感觉啦，因为我觉得这好像是一个趋势，就是你一直用文字的方式在打东西，我觉得那互动性比较差。那在 FB 上面，当然你 po 一篇文，下面会有人回，但是用直播的方式，然后下面也有人回，这种即时性又不太一样。那我觉得这个都可以尝试，不然其实写东西我还是有在写，像我觉得很多东西啊，很多东西还是要用文字的方式做记录，才能够被搜寻。用文字的方式做记录才能被，像这篇我相信啊，我这样写下去，应该之后会蛮多人看得到。可是像我们在 FB 上面，
我们在 FB 上面留的东西很难被搜寻，所以我觉得部落格写文章还是有必要性。但是呢，FB 啊直播的应用，我觉得要学，因为我觉得这是一个趋势，因为大家慢慢比较习惯，应该说慢慢比较会想要用直接性的互动。当然我不是什么网红啊，不是什么帅哥美女啊，也不是。那所以说我们基本上就是我希望能够在直播内容里面介绍一些我看到的一些不错的东西，然后你们如果有问题也可以直接问。当然在现场你可能会留言，我可能看不到，待会结束之后呢，我也都会回你们。那如果有兴趣要买的人呢，都可以在下面留言，我都会讯息给你们。那基本上目前因为这个产品是刚到，所以好像卖的人还不多。那我算动作比较快，我已经卖掉1箱了。那所以有兴趣的人就留言，然后明天货会再到，然后反正基本上最近应该不会缺货了。但是过几天不一定，因为相机街的那些传统卖家呢会看反应，他如果觉得这个反应好，因为他们出手都很大，他可能一下就把产品全缩了。那因为这东西是意大利进口的，真的是他们不是坐飞机哦，是代理商1季或者是1个月才下一次订单，然后坐船，所以他要一点时间。那传统的这些店家现在都相对比较保守，他们都会去看这东西反应好的话，因为一台相机是几万几十万的东西，他们都敢放库存的，更何况是这种小东西，它只要卖得掉，它可能几箱就这样直接说就进了。所以我觉得我在操作这些商品呢，我觉得也是要抢一个时间。我先抢了，然后我先做了，那再来就换他们去做。基本上我比较不太做那种人家很多都做完了，然后我再来坐在后面，那个就比较没意思。对啊。好，现在线上还有人吗？现在线上有10几个人，不错。第一次直播线上有10几个人看，我已经蛮开心的，因为其实我比较不是那种会做什么事一定要把草稿什么通通弄了都没有，我都是比较即兴，就是直接来，然后有什么反应直接反应，所以我完全不知道我今天要讲什么，我只知道我要介绍这个东西。至于介绍的过程会讲什么，我没有事先有什么预期。对啊，有兴趣就待会在下面留言，然后现在12点5分了，那可以去吃饭。那接下来下一次我可能想要，因为我有蛮多的库存，其实说多不多啦，都是那种1件2件，然后摆在外面的那个放货的地方，地上摊了一堆。我觉得那些东西便宜卖，应该很多人还是会有兴趣，东西有些都不错，只是我真的很懒得再一样写文字叙述它。那下一档我试着来做线上清光光，把那些东西能够清掉。这个东西是好东西啦，那有兴趣就在下面留言。好，谢谢。